这段时间其实是我这两年来最开心的一段时光。其实算上这三个月就是上台表演的次数，其实加起来比我之前在外面一年时候加起来的表演的次数都多。我非常珍惜这一次机会，可能我的坏运气可能已经快用完了吧。我希望接下来好运会光顾我，我希望接下来我会牢牢地抓住这个机会。你选这个，这杯肯定是好的，加一个。王爷，王爷是回家，然后我就被叫走了，是吧？所谓流言蜚语都当作爱的背景，多渴望一句回应，给未来更多信心。其实你懂我就好，别管有多少纷扰，一个幸福拥抱就能感受心跳。就是我在宿舍的时候就随口说一句好了，朋友他就会默默地插下一句，我就不敢答应你的幸福过去，我会把对你的好放在这边，但是会对你很留心，然后很在意你的需要，所以我就觉得他是一个像家人一样的存在。不给你管乐吧，就感觉管乐就算亲密不离不弃，也更需要勇气。奋不顾身的灵魂，梦想完美的风景，这一路风雨同行，让明天值得肯定。就好，别管有多少纷扰，一个幸福拥抱就能感受彼此的心跳，很庆幸我们能够这样遇到，为彼此骄傲，好让每天都能看到那最贴心的微笑是如此的重要。加一相比就不敢说了，加一好惨。